咳嗽并不一定会是白肺的表现，它可能只是一个气管支气管的一个炎症。正常的肺应该是在这个范围内都是呈现黑色的，而像现在这个病人的肺就是满布的这个渗出，可以看到一些磨玻璃，大片的磨玻璃，这就是我们所谓的白肺。白肺不一定都是新冠造成的，最关键的是要重视的是我们有没有季节，可以观察一下我们的血小板度到底正不正常，低于95%甚至93%以下，那就要高度怀疑自己是不是已经出现了肺炎。那这时候一定要去做一个胸部 CT， 一般来说需要进医院去处理。现在有的口服药需要医生来根据病人的情况去选择，自己使用是有一定风险。尽早的发现，尽早的治疗，绝大部分不会有后遗症。